看看新闻网。再来看看演员，也是最近非常火的影帝吴镇宇。以前在他的这个印象里啊，他总是给人一种难以接受的感觉。但是呢，自从参加了这个亲子节目之后，吴镇宇可算是给大家一个非常大的惊喜。不仅是不难相处，而且啊是非常有趣。这就让我们有些疑惑了：真实的吴镇宇到底是怎么样子的呢？哎，近日啊，在一场时尚活动上面，我们的记者就近距离接触了一下让人捉摸不透的吴镇宇，来看看。罗完影就和媒体侃侃而谈，看起来吴镇宇今天的心情还不错。那有什么问题还不赶紧问？最近和他一起参加节目的黄磊被曝和女编导有染，对于别人的八卦，吴镇宇会怎么评论呢？绝对没有可能，他只有跟一个人有可能，那个就是陆毅。哎，是不是陆毅扮的那女工作人员？虽然陆毅无辜中枪，但好歹我们可以确定吴镇宇也是很能说笑的，这就让在一旁等候专访的记者吃了一颗定心丸。但是让人没想到的是，这个电影版的《冲上云霄》也是开机了，请问您在当中饰演的角色跟电视剧中有什么不一样吗？没有不一样，一样的啊。问五十个字，回答五个字，慢着，大叔有话要说。哎，有事吗？没事就别那么多人站在我前面，好不好？谢谢你啊，不好意思。在这一部分无关人员被清场之后，咱们接着聊。冲向云霄一电视版已经拍了过去十年了，然后这十年过去，现在又有电影版，你最大的感受是什么？没有，就是一份工作嘛，他们喜欢就再演多一点，就是那么简单。没差别，没感觉，实在是聊不下去了。先前那个谈笑风生的吴镇宇和节目中那个温暖慈爱的吴镇宇去哪儿了？哪个才是真实的你呀？你会希望把真实的吴镇宇展现给观众吗？我不希望，但是也没办法。平常媒体觉得不好相处的吴镇宇，确实让观众一个惊喜。就媒体自己想一下吧，不是我来想。打开话匣子的吴镇宇言语犀利了起来，言外之意，脾气差、难相处的印象都是港媒报道所致。至于真正的吴镇宇是什么样，可能听了下面这段吐槽你就明白了。所以很难想象你们觉得每一个人都愿意上电视，这个想法我觉得有点奇怪，可能是电视是你们的工作，觉得比较平常。娱乐新天地，工作是工作，吴镇宇其实也不爱上电视。香港采访报道。更加了解吴镇宇了啊，这个充满父爱的吴镇宇平时情绪并不是雷震宇一样的说变就变。